好，各位法师各位居大家阿弥陀佛啊！我们看一下课本14页第三行讲到这里，那么现在这个是第一章，在讲佛法僧三宝法的创觉者是佛，奉行者是僧依教奉行的人。好。那现在再说明这个佛是由人成佛的在讲这一个主题而且人间才是真正可以成佛的地方那所以他这里讲他说这个人间一天则是善处那么人生不但是为了追求外物的无欲乐，也不在乎那么长寿内心神秘的定乐。那么这里讲到那么大多数的众生他都有一个趋向叫做离苦得乐。那么这个想要避免掉因为所有的友情它基本上都有这样的需求。那么离苦得乐，那道家的说法叫做趋吉避凶他有这样的一个需求，遇到好的，那他自然而然的去追求然后向着他所喜好的地方前进。那这个乐基本上佛法来讲有三个层次的乐，一个就是所谓的现世乐，一个是来世乐，一个是究竟乐。那么现世乐基本上主要分成两个层次那一个就是五欲的乐，那基本上不离开身心的乐，那一个是所谓五欲感官的刺激，感官的快乐，一个是心灵平静或心灵的喜乐那么基本上欲界都是感官的刺激那这种乐基本上容易变质，就是说它有个特性，就是它求的比较快那也可能比较容易，但是它很容易变质，而且不长久那这种乐就是五欲的快乐，色身香味触，那不外乎是感官那举个例来讲这个东西很好吃，那你吃了很欢喜但是三个月都给你吃这种东西那一种感觉就没有了。你唱歌很高兴，跳舞很高兴，给你连续跳一个礼拜，唱一个礼拜那么你就痛苦了。那么所以这种乐它比较容易取得，但是它很容易变质，而且没有办法持续那么长的时间。另外一种乐叫做定乐色界无色界那么就好像我们共修的时候稍微有点清安但是那个还没有那个只是稍微而已。那真正的定乐是非常舒适的，就是心灵身心处在一种非常愉悦的状态下。那么它也有喜也有乐。那这种乐可以持续很长很长的时间那么人也是可以就是说你一旦有定，那个定可以延续很长的时间，你都在享受那种快乐。那因为我们欲界的人如果修定，那个是修德，那么就是靠修行得到的，那它也有限，因为我们的寿命有限。如果是色界的众生，那么他一生到色界，他报德的就很长时间都有就是说在他身为色界天的时候，那么他整个生命里面都充满这种快乐。那这种乐是比欲乐殊胜几十万倍的。但是这种乐也有个极限，就是他看他在人间的时候修的是什么定，那报德是修什么生什么天色界天总共有28种18层天那无色界天那个是更高一层的定乐就无色界定。那
基本上佛法把这个都叫做欲啊，那么所以叫做色贪无色贪，欲贪色贪无色贪，它都是内心的一种贪爱。那这种贪爱是我们生死根本的原因啊，所以无明跟贪爱，以我见就有我爱。那么我爱主要就是对境界的贪爱，那对境界的贪爱，对自身的贪爱，对境界的贪爱，对境界的贪爱，那么欲界的众生大部分都是追求五欲的满足，五欲的满足。那么到色界无色界，它基本上是另外一个层次的欲乐。但是这些都在这个有一个限制啊，它没有办法一直保持这样的欲乐啊。那五欲乐是很粗浅的欲乐，所以他这里讲啊，那人生啊，我们生在这个世间，那不是为了追求欲乐。当然大部分的人都是朝这个目标啊，从小到大你读书读那么多书，是为了找到好的工作，赚钱比较轻松，可以获得比较多的东西啊，你要买什么就有，你住的房子，你吃的东西，你穿的衣服啊，你开的车啊，都会比别人好，因为你的知识比别人多，你的技能比别人好啊。那么你大部分的人啊，我们不是说所有的人，大部分的人都是为了生命中生活中可以比较丰富比较满足。那我们说的所谓的，我们一般说的所谓幸福美满啊，那么比较你想拥有什么就可以得到什么。那包括你从小读书到你长大，你那么多知识是为了什么？为了以后谋生啊，学习很多技能啊，那么这些可以帮助你过好的生活啊，基本上都是这样啊。那么这个是大概普天下所有的人，可以说 90% 的人都是这样的生活。那么其中有很少的啊，比如说过宗教的生活，那是另外一类的。那过宗教的生活里面有很多是为了得到那个定乐，或是得到来世乐啊。他这一生刻苦，他并不希望这一生就获得什么满足啊。你像那个耆那教啊，他很有钱，他也要舍掉这些钱，然后他做一无所有的过生活，而且有些是苦行的，他反而不追求乐，他反而用苦行来修行。但是他苦行的背后也是为了这一生过后，我来生就可以怎么样啊，可以解脱，可以得到快乐啊，那或是可以升天啊。那当下啊，也许有定，那可以有定乐，那死后可以升天啊。这一生很坑，这一生我不求快乐，但是我希望得到来生的快乐。所以有现世乐跟来世乐，那现世乐就包括啊五欲的快乐，以及身心的清安快乐啊这种啊。那另外这个是可以说 90% 的人都在追求五欲的满足啦啊。那天上的天人基本上五欲是基本满足啊。那我们说人，那天上的天人跟色界天的天人基本上都是在快乐中的，而且要等到他们死了，他们一出生就快乐，死了之后这种快乐才会消失啊。那我们人不是啊，出生有的有，有的没有啊，看你出生在哪里啊，在过程中又会变化啊。那你拥有快乐，你要维持也不容易啊。那所以人就比较没有那么啊，就是从享受五欲来讲，没有那么殊胜。所以另外有一种啊，另外一种就是可以就近解脱的，就是完全没有系缚的快乐啊，因为你再没有生死轮回，因为只要有生死就会有苦，只要有生就会有死，只要有生死就会有苦啊。那么所有的快乐都是短暂的，从解脱来讲，所有的快乐都是短暂的，所有的丰富满足都是暂时的。那这个波斯匿王啊，他在这个僧团结下的时候，三个月
把，因为三个月雨季嘛，都没有出去拖波嘛，那没有拖波，基本上都是会有人来金色供养啊。那个时候波斯匿王是乔沙罗果的舍卫城奇缘金色，那奇缘其实乔沙罗果有蛮多间金色的啊，那主要是奇缘金色跟东缘金色，那这个是比丘的，还有比丘尼的啊。那奇缘金色里面住了1000多个人，那这1000多个人不去托钵啊，如果去托钵就到各处去托钵了啊，那大家分摊来。可是没有去托钵，就必须要有人拿食物来。那你拿给10个、100个，这个还比较容易。你要1000多个，那基本上就很多的量。那但是很多人乐意供养，都会来供养。但是这一年的节下就波斯匿王包了，啊，然后所以他供养都是供养最好的。他把周围几个村的养牛的、养羊的这一些都包了。那么他们每天挤下来的牛奶羊奶都送到奇缘金色去供养，然后他又吩咐那谁谁做些什么做些什么，每天都这样，都送到奇缘金色供养，这样3个月包括衣服饮食、衣服、卧具、医药，全部他供养，这样供养了3个月，他就跟这个佛陀说我已经功德圆满了就是说他因为一般我们就是这样就圆满了。佛陀就跟他讲，国王不要这么说。他就跟波斯匿王说，所谓的功德，你只是功德增上，有增上，因为你供养了3个月嘛。我们供养一尊阿罗汉，供养一次就很殊胜了。他供养3个月，而且是1000多个阿罗汉。那你看他功德殊不殊胜？殊胜了。然后但是这个不叫功德圆满，这个只是功德增上而已。他还没圆满，圆满就是什么到顶了啊，没有圆满啊，要成佛才圆满啊。所以这个释迦佛就跟他讲，国王你不要这么说啊，我记得要有宿命通嘛，我记得我过去供养过诸佛，你是供养阿罗汉，我供养的诸佛那么曾经做过转轮圣王，曾经做过什么样的国王？做过转轮圣王，做过刀立天王。做过夜魔天王，做过梵天王，那么多少多少劫，你这一生顶多，你看波斯匿王这一生顶多五十年啊，那从他做国王到他往生给你80年好了给你80年，那你也不是每年都供养你才供养几年而已就算每年给你供养那么你的功德也没有大到哪里去。为什么你的功德这样大，让你做刀立天王做一次，这功德就消完了。刀立天一次是2-3千，你如果刀立天主做一次可能人间我们照算的话要几十万年给他算3000年3000年，你这一天的功德给你做刀立天王3000年享受，刀立天王享受的就不一样完全不一样。做一次甚至做3次给你做3次你供养这么多阿罗汉，给你做3次，那么也会用完也会用完。所以佛陀就跟他讲，国王你不要这么讲那我过去供养的超过你不知道多少倍那么我因为这样的福报来返33天，做过几次刀立天王，做过人间的转轮圣王，做过天上的刀立天王，做过这个梵天王，做了到最后，你看我现在那些在哪里都用完了因为你每修行一次功德，你到天上就享福嘛你就是你的福报享完了就没有啦。那你做完一次你的福报来，当然有些会好几次，有些福报跟业报会好几次那么就算好几次，那也是会用完也是会用完。那么这样，所以这样不叫做功德圆满功德圆满就是你看我过去释迦佛说他过去修的不知道他有多少倍但是现在也没有了。你看我现在那一些他说讲嘛，我出门那个都是那个都是千夫就是很多的这种马车，很多的总之很多的随从很多的随从跟着我，住的宫殿多高多大我的随从多少
啊，我穿的衣服，我的身体啊，刀立天的身体，梵天的身体不一样，啊，那个殊胜是那个不能比的啊。所以，但是到现在还是没有啊，现在也没有啊，什么都没有啊，啊，那所以你应该要好好的啊，就是说不要只是啊布施修福报啊。那么，所以那个四十二章经才有讲啊，那么供养。三世诸佛不如自己发心成佛，就是这样嘛，供养千亿诸佛不如自己发心成佛了啊。那么所以基本上是一般的人都追求所谓的福报啊，追求福报，享受嘛，享受五欲嘛。那以前叫做五福临门啊，这个书经里面这个叫做五福临门，那五种福报啊。那第一个当然是长寿健康，寿富康宁嘛，啊，然后优好德跟考中命嘛，啊，就讲就五个嘛，啊，那长寿健康啊，然后富有啊，想什么就有什么啊，富有，那，啊，身心这个寿是长寿了，然后康宁是身心健康，啊，那其实就是长寿健康啊，然后富贵啊，然后就是有好的德性。那人生中没有意外灾难啊，那基本上讲这五个，所以能够寿终正寝啊，没有什么意外灾难啊。那么这个基本上也都是福报来的，都是福报，但这种福报很快就没有了啊。所以不应该，人生难得，佛法难闻，不应该只是追求五欲，就给你做到波斯匿王这样，品婆娑罗王两个嘛，波斯匿王跟品婆娑罗王。福报那么大，这整个印度十六国里面他们最大，后来都是以他们为主啊，就波斯匿王跟乔萨罗国的跟摩揭陀国的，波斯匿王跟品婆娑罗王，波斯匿王啊后来也出了个不孝子啊，毗琉里啊，那篡夺王位，那这个品婆娑罗王一样啊，出了个阿哲士王啊，把他关起来了，人生会有很多变化。那即使他修那么大的福报，也难免啊，会有这样的波折跟挫折。那么所有的欲望都会衰变，就是所有的你现在拥有的满足都会衰变。那时间过得非常快啊，所以他这里讲啊，他说，那么应该不要只是追求外物的无欲乐，就是说。他说不要只是追，不但是为了，他说不但是为了，就是说我们当然也不是说都不要，你没有办法生活啊，没办法生活怎么样休息，哎，没办法啊，但是你不要只是为了追求，不要以它为第一目标，为终极目标啊，你的人生目标就是为了什么，过好生活啊，这样是很可怜的，你的唯一目标就是为了过好生活啊，不是这样啊，就是无欲乐。五欲乐其实就是过好生活，五欲是色身香味触啊，其实就是我们感官的愉悦啊，看好的、吃好的、听好的啊，那么闻好的啊，那么住在好的地方啊，躺在好的床上啊，基本上是这样。那么也不是啊，最在意要在内心神明的定热。那么有少数的人就是深山修行，那么他会获得身心的宁静、喜悦。啊，有这一类的啊，因为定是很大的享受啊，那么我们可以这么说啊，那么无欲是局部的、短暂的，那么定是全身的啊，我们叫做乐遍三禅，是乐遍全身，世间最大的快乐是三禅，乐遍全身，我们可以说每一个细胞都在唱歌了啊，可以这么讲啊，那么无欲是比较局部性的而已，好，而且。定乐是很长的，但是即使这样，就算八万大劫飞翔飞飞翔，也还会掉下来。八万大劫很长的，也还会掉下来，到时候也是一无所有啊。所以啊，这些都不是啊，我们应该要追求的啊。我们可以拥有，但不要只是拥有这一些啊。就好像一般人讲啊，我们可以赚钱，拥有很多钱，但不要只剩下钱。就变成这样，我们不要只剩下说哦，我们生活的满足。那因为到了老，那么这一些，你既然就算拥有，
你也不能受用啊，你所拥有的不一定为你所受用啊。但是如果你有法喜的话，那么即使到你到临命终那一刻，你都充满法喜啊，你都可以为你所受用。那其他的就不一定啊，你的房子，你到老了，你可能没有住在房子，可能住在医院，可能住在安养院啊。那你拥有的很多钱，你即使可以买最贵的山珍海味来吃，那个时候你已经吃不下了，也不能吃了啊。所以很多东西就是这个时候你必须在就是追求另外一个层次的东西了。最低层次的当然是生活的安定啊，富足啊，就是说生活的安定。这个层次追求到了，不要一直只是追求这个东西啊，要追求另外一个层次的，就是身心的安定，然后要追求生命的安定啊，就是不再轮回了啊，其实是这样。好，所以他这里讲啊，应该重视人间啊，所以我们这个在跟我们讲，应该要重视为正觉的解脱而力行力理智的德行啊，就是这个德行基本上就是我们说的功德啊，那么应该要修学啊这些智慧啊，那么这个一般来讲德行就是戒定慧啊，那当然有很多啦，五根五力啊，这些三趣道品，这些都是人类的心眼啊，就是我们的目光短浅了啊，那这个或是第一个追求世间现世的五欲乐，第二个追求来世的升天乐啊，基本上是这样。所以说人类的心眼啊，那么早被神教者引上渺茫的天国，就是都会想升天了啊。那佛教徒换了一个方式啊，就往生佛国净土啊，基本上，但是他出发点跟他的方法是差不多的啊，出发点就是人间太苦，我不希望再受苦了。那其他的宗教也是这样啊，他到天上啊，花园啊，管你吃管你住啦，包吃包住啊，又不用工作啊，反正类似像这样，然后又过得好，又不会有灾难啊，又没有老，又没有病，没有老啊，那然后他甚至讲也不死啊，那但是其实是会死的，比较长而已啊。但是他宣传就是也不老也不病也不死啊，然后包吃包住，吃得好住得好啊，然后类似像这样，天上是这样子的，天上确实也是这样啊，失一得一，失死得死嘛啊。那每一个人去到天上，会在他的宫殿里面出生，他是化身的嘛，他是化身，看你到哪一天了啊。倒立天的话，就忽然之间在啊，男的也能生，女的也能生啊，就在膝盖上，在宝座上，忽然就化身啊，变成一个五六岁的小孩，那么从此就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啊，一直到他五衰相现啊，天寿尽啊，他才又下来啊。那这期间基本上他没有什么灾难啊，也不会短命啊，不会说应该要活一千岁，活到九百岁就死掉了，也不会啊。但是天人的寿命还是有长短，就是说有的比较长一点啊。那么像倒立天主就比较长啊，寿命比较长。好，那么这里啊，他说这个神教者引上渺茫的天国啊，在其他的地方都是这样，到世尊才把他们换回人间啊。就是你现在的就是两个，一个就是你现在的修行不是为了升天。当然后来佛教因为大部分的人都是为了升天嘛，所以佛陀也告诉他们，那么真正升天的方法是怎么样啊？那这里也会讲，因为大部分的人在家人都是想升天，出家的都是想解脱，所以啊，佛陀就跟这些在家人讲，这是真正要你，如果真正想升天，我告诉你真正升天的方法，那么你们想解脱，我告诉你真正解脱的方法啊，其实是这样。但是佛陀所在意的是啊，在人间行菩萨道啊，就是我们不但不求升天啊，那么虽然求解脱，但不是只求自己的解脱，是这样啊。那但是就是所以这里讲啊，他说这个世尊把他们换为人间，就是在人间修行，在人间成就，在人间说法啊，那么在人间利益众生。据传说，印度的梵天，世界的创造者，为了无力拯救人间，
诚恳的请佛为人类说法。那么这个是各大派或是很多宗很多佛教的记载里面都有记载这一件事。那么说到释迦佛在菩提树下成佛的时候，那梵天就知道了。那么有几种说法，一种是梵天那么来请佛说法。那佛本来不想，佛在想，本来不想说法，认为我所悟的法，我所体会的法那么的深啊，那么不容易理解。那世间的人，我如果为世间的人讲，世间的人不但不容易信受，而且还会毁谤啊，所以他在考虑要不要讲啊，讲了很多人不一定会信受啊，那么对他们没有利益，而且有可能他们还会毁谤啊，那所以他就考虑不讲。那梵天知道了啊，那就来请佛，跟佛说啊，世间的人其实也有啊，也有这个根基比较利的。他举了一个譬喻啊，说像那个莲花啊，那么有的刚在还在水里面还没出来，有的就已经有包了，已经要出来了，有的跟水一样，有的已经出水了啊，就是根基的成熟，有些立根的人啊，那么他是很容易度化的。所以佛陀为他们说法，他们也是可以得成就的啊。那这个是就是梵天请转法轮。那另外一个说法是，所有的天啊，从刀立天，从四王天刀立天啊，一直到这些很高的这些天啊，都想来请佛说法，然后大家去找梵天啊，所以然后来请佛转法轮。所以就有两种，一种就是梵天请转法轮，一种就是诸天请转法轮啊。但是诸天还是推梵天啊，是这样，但是是由诸天请转法轮啊。这个是大概在佛传的请转法轮这一块啊，那有这样两种不同的说法。那一般就是梵天请转法轮了啊。那这里他说啊，那梵天大概基本上就是色界天了，色界的初禅天，色界的初禅天啊，因为我们天魔梵天魔梵这三个天是我们就阿含经里面佛陀实在常常会讲到的。佛陀常常会讲到的啊，天魔梵，然后沙门婆罗门，这是人间的啊，沙门婆罗门，那这是天上的，这是常见的。那天基本上是刀立天啊，刀立天魔啊是第六欲天啊，就欲界有六天嘛。啊，那基本上有时候叫就是欲界的第六天是他化自在天啊，他化自在天。那也有说是色究竟天的啊，那基本上是他化自在天啊，这个是第二天，第二天啊，应该我们这样讲啊，这天里面来讲啊，那有欲界、色界、无色界。欲界、色界、无色界，那么这里的基本上欲界是有六天啊，那么四王天、刀立天啊、夜魔天啊、夜魔天，多帅天、化自在天、他化自在天，所以这个魔王的力量是很大的，他在欲界顶六欲天的最高，所以他最有力量的啊。那这个刀立天，这个叫做天，这个叫做魔，
然后色界有四禅，初禅啊，初禅有三天啊，其实是同一个天呢、啊，但是有三个层次啊。那么初禅啊，写在这里啊，我们色界有四天啊，但是初禅天啊有四天，初禅、二禅、三禅、四禅。那么初禅天，犯众犯辅大犯啊，犯众。所以看这个名字就知道啊，它是同一个国家，这个是人名啊，这个是啊，这个是白，这个是高官啊，就是辅佐的大臣啊，大臣，然后大犯。那一般我们讲的梵天，阿含经或佛教里面讲的梵天，有很多事是指这个大梵天，但是也不一定，有时候是指梵众、梵辅里面的一个天人，也叫梵天。啊，那这个娑婆世界啊，有一个梵天，但是在三千大千世界里面有十亿个梵天，啊，有十万个梵天，有十万个梵天啊，就是在大千世界里面可能有哦不止哦啊，这超过啊非常多的梵天就是啊十亿个，有到十亿个啊，那么这个叫做天魔梵啊，天魔梵，那初禅过去就没有王了。啊，没有那种眷属了啊，基本上初禅一下，那么来人间的天神就是以这个为主。那宗教里面常常啊，那比如说上帝跟魔王，那基本上啊，因为他们是个界限嘛，这个是在色界，这个是在欲界啊，那么再上去还有，但是这个才有王啊，所以他的界限里面就是。这个王跟这个王其实就是归这边跟归这一边的，但是这个力量是比较大的，因为他还在他上面，那刀立天是在这里，那四王天其实是归刀立天管的，四王天就是天兵天将，那么这些四王天都是刀立天主的天将，那天将底下有天兵，就是可以说是他的天王啊，他的小天王，就好像大一个国王有分封他的兄弟。啊，做其他的皇帝旁边有个王啊，类似像这样。那么基本上讲天魔梵啊，那么是主要的三个神，主要的三个神啊。那其实这些也有啊，这些也都有来，他们也都会来人间啊。因为每一个地方都需要人啊，天上也要有天人，那天人一定要人间的人修他的法，修他的法，然后念他神的名字，然后想去到他那个地方。那么就是有同行同愿嘛，他一定要这样同行同愿，修同样的业，要有这样的业啊，然后要有这样的心愿，然后一起，然后去到死了之后就去到他那个地方，然后那边的天人才有，不然那边天人你只有下来的人没有上去的人，那么慢慢天上就没有人了 这阿含经里面也讲到这样啊，就到一天有一次天人越来越少，那所以什么天人也少，因为人间现在都不修十善啊，没有升到刀立天的人啊，他就会派很多天使下来啊，到人间告诉大家要修十善，要孝顺父母，要诚实不屈，要怎样怎样怎样啊，就会了。然后你就修他的法，然后他现象给你拜啊，给你一点感应，那你就哇，你就开始拜啊，你就会听他的话，然后开始修修善修善，死了就升到他天上去，变成了天人。那宗教就是这么来的啦。那现在很多人就是这样修这样修。好，那佛法里面当然很多人修这个升天的法，其实人都有错误啊，就是只是拜，没有那个业啊。所以佛陀后来会告诉他们，你真的要升天，不只是这样，不能只是这样啊。比如说啊，你念个什么咒啊，然后你只是吃他的名，然后你就可以升天啊？没有，你要有相应的业，那个只是愿。你有那个趋向，就是说你未来希望能够这样，那么你现在要有那个相应的业，要有相应的业了。你没有相应的业，你只有那个心，那不行。但是你有相应的业，你没有那个心也不行啊。所以告诉你要有那个心，但是你相信，然后你要有相应的业，你要修他的法，他要十善法，那偏向于，比如说你要升色界天，你要有定，你没有定升不了。你到了梵天，他要有梵的行为，
犯的行为，第一个要有很大的慈悲心，叫做博爱啊。那你没有很大的慈悲心，没有办法。第二个，你要有很大的善业啊，不只是慈心要广大，那么善业还要非常的多啊。那么不然你也升不到梵天。第三个，稍微要有定啊，因为初禅嘛，你没有定，你升不了色界天了。那么定一定要离五欲，定一定要离五欲。所以你看那个圣经里面也有讲到啊，这个富翁要进这个上帝的地方，比骆驼穿针还难，因为富翁就放纵五欲啊，他没办法去啊，啊，这五欲是一座山障碍住啊，啊，那所以基本上他变成就是说，第一个你要有相应的业啊，主要是这样。但是这些宗教佛从佛陀来看，他是短暂的获得苦的休息，但没有办法一直都在这样的好处啊。就算是天王，大梵天王也会换人做，我告诉你啊，上帝都会换人做。哎，时间到他也有生死啊，他不在，他还在生死里面，他还在生死里面，所以只是比较长，只是比较长啊。那所以基本上啊，那么佛陀告诉大家啊，如果就是说不要只是满足于现况的满足跟未来的幸福啊，那么而是要追求生命的圆满解脱啊，其实是这样啊。那么所以他这里讲啊，那么他说这个印度的梵天啊，无力拯救人间，诚恳的请佛为人类说法。印度的群神都向世尊请教，自称弟子啊。那么这个梵天啊，倒立天啊，这个是印度佛陀时代最常说的三个天，印度的群神啊。那这里讲的印度群神，基本上佛陀最常讲的是这个，当然还有其他的天子，还有。如果是大圣经典，那就不是啦，所有的天都请下来。你看华严经啊，所有的天啊，全部下来赞叹佛，请佛说法啊。第一卷、第二卷都是这样啊，所有天都下来。大圣经典是所有天。那么阿含经里面最常说的就是天魔梵啊。但是印度现在的神已经变化了，梵天已经没有人拜了啊，他变成三个主要神：毗湿奴、湿婆啊，跟梵天。那梵天基本上比较没人拜啊，就是毗湿奴、湿婆啊比较多啊。那这个是他们的三大神。那在佛陀时代比较没有讲到毗湿奴跟湿婆，而是讲梵天、天魔梵啊。好，那有些说这个魔可能就是不知道是毗湿奴还是湿婆啊，就是也可能就是他的神格啦。那但是印度本来就是非常多神，印度跟中国很像，其实蛮像的啊。那么非常多的神，而且万物有神啊，雷有雷神，火有火神，水有水神，地有地神啊，然后非常多神啊。那中国其实也是啊，所以中国的神鬼的观念比较不一样，因为中国一开始是没有轮回的观念啊。那么人死了，那你有正气的就做神。没有的就做鬼啊，就这样啊，然后一直做鬼啊，其实是这种观念。那印度是有轮回的观念的啊，所以做了神啊，会来做人，人又会做神啊，又会升天啊，就不一样。好，那他这里讲啊，他说天地们需要正觉以解脱，反正他们的愚昧不自由啊。那这个是来说明啊，说明说这个。升天不是，就是说升天不究竟啊，这印顺老师最主要在说明这个观念，就是升天其实是不究竟的，因为天人本身就不究竟啊，所以也不要为了升天啊。那这里说到的，他说啊，所以智者不依天，要归依两足尊的佛陀啊。两足尊是人的啊，当然也有说福慧圆满叫两足。就是说真正有智慧的人啊，不归依天啊。那所以一般来说啊，就是归依佛，终不归依天魔外道啊，就其他的三门波罗门啊。
就是不以他们为主。那么因为皈依的就不离开沙门、婆罗门跟天魔梵，不离开这几个方，在印度了啊，不离开沙门、婆罗门啊及天魔梵啊。佛教之外有其他的沙门，然后有婆罗门啊。那婆罗门是皈依梵天的，婆罗门是皈依梵天的。那沙门就不一定啊，沙门都是求解脱的。那么有一些是不认为有解脱，就现世过正确的生活啊。有各样不同，他们有些不认为轮回，就是沙门里面有一些不认为有轮回，有业有轮回，啊，不认为有这个东西，啊，但是他们也是过集体的过修行的生活，啊，其实是这样，就好像科学家不认为有轮回，但是他们还是要过正确的生活，啊，也是要做好人说好话，啊，帮助别人，啊，但是他不认为有轮回，啊，也是这样，啊，他也不会认为没有轮回就坏人，啊，不会。那这个跟沙门，有一些沙门也是这样想的。他这里又讲啊，他说世尊出在人间是净化人性而达到正觉解脱的。好，那么这里讲到解脱啊，那么解脱基本上是由于内在的这一种进化啊，内心的进化啊，那么其实就是知道测见所谓的真理啊。那这个所谓进化人性啊，一般我们常常进化人心啊，那么所谓的进化就是把染污的那个去掉啊，因为有杂染。那一般来讲，我们六情啊，人基本上是这样，有情事，有情里面包含三界六道啊，凡圣都是有情，六凡四圣啊都可以叫做有情。那一个是迷的，一个是觉的啊，其实是这样。那从人间来讲，从这个还没解脱的有情来讲啊，那基本上就世间的有情来讲啊，基本上就是三界六道，三界六道。那人是有情之间的其中的一个而已啊。如果以我们来讲，就三界六道，三善道跟三恶道啊。那人是三界六道里面的啊，六道天人、阿修罗、地狱、恶鬼、畜生啊，或是五道啊里面的一类而已啊，一类。那么这一类里面有情最重要，所以叫做有情。佛法把这个世间就分成两个，一个叫有情，一个叫无情。有情世间跟国土世间，世间就这两个。那有情世间就人来讲有五蕴身心，所以又有五蕴世间。那么有情的特点，无情就没有这个啊，草木这个是无情啊。那么有情就是有情爱。它有两个特点，有情爱跟有情事，所以它才叫做有情啊。那么情爱的迷茫啊，就是这里讲的它这个染污了啊，就是啊这个人性上的部分啊，就情爱的迷茫啊，那么就变成啊，就变成贪爱、我爱啊，那这个是我见啊，那一般佛法把它叫做无明，那这个把它叫做贪爱啊，无明为父，贪爱为母，而有众生啊，讲的就是这个。那这个我爱的部分啊，如果讲贪爱，这是从人讲哦啊，那从人讲就是无欲的贪爱，欲贪，从人讲就是欲贪，那就叫贪爱。那贪爱的部分主要啊，主要我们可以讲我爱我所爱啊，那也可以讲啊所谓的自体爱跟境界爱啊，我们叫做自我爱跟境界爱，或者自体爱跟境界爱，
自体爱，啊，自体爱跟境界爱，那自体爱里面啊，又包含对现实的身心以及对未来的生命啊，那么的可爱啊，就是希望自己永恒的生存啊，那个叫做后有爱。那自体爱里面又分，自体爱里面又分两个，就是自我爱跟后有爱，就是从自体爱里面，那主要有自我爱跟后有爱。后有爱，自我爱是对现在这个无因身心的爱来，后有爱是对未来生命永恒相续的渴求。基本上是这样。那么境界爱是我所爱，这个是我爱，又叫做我爱，这个是我所爱，依我而有的，就是我所拥有的啊。那么境界爱包含两个，一个是对现有的五欲爱恋，现有的对现有的美好的东西啊，五欲产生贪爱，一个是享有的，你现在没有，但是你想拥有的，去追求，不断的去追求，那这个把它叫做这个现有爱，把《阿含经》把它叫做这个喜贪俱行，喜贪俱行爱，喜贪俱行爱，这个享有的没有，你享有的。已经有的，那么你贪恋不舍，那么你没有，但是你享有的，这个把它叫做比比喜乐爱，那其实就是境界爱，其实就是我所爱啊，比比喜乐爱。应该我们要画好一点，那没关系啊。那这里主要是这样啊，那基本上就是有情爱。那么这个都是染污的，那么你把它净化了，就去掉这一些，它就是有情，它一样有情爱。那么你把它净化了，这个爱就转成什么呢？转成大悲，转成大悲，大慈悲，大慈大悲，就是转成大悲，可以说转成大悲了，就大慈悲了，就转成大悲，就是你这个爱如果是染污的。那么它就是这一些，自我爱后有爱就轮回不已。那如果你把它净化了，这个情爱就转成大悲，那么这个事就是我见，然后一般讲无明，不知业报，不知善恶，不知缘起。那么我见里面，我见里面，主要有具生我执，分别我执，分别我执，跟具生我执。那么就指我，那么我见不离开啊，这个我见不离开啊，主要啊，这个、我见不离开就是常见跟断见啊，不离开常见跟断见。那么常见就是离蕴我啊，离了这个五蕴有一个我，断见就是集蕴我，这个五蕴就是我。所以我死了之后就不再存在了，无蕴没有了啊，就没有了啊，这个是断见，就不离开这个啊，就集蕴我啊。那详细说就是相在我，我中有五蕴，蕴中有我啊，这个相在我也是常见啊，我在蕴中，蕴在我中，它还是常见，所以就变成啊，相在我，相在我就是我在蕴中，蕴在我中。我在蕴中，五蕴中有我，或是五蕴在我里面啊，那这个是相在我啊，这相在我主要有两个，一个就是我在蕴中，所以你会看见《阿含经》里面常常讲啊，蕴在我中啊，叫你观五蕴无我啊，非即蕴我，非离蕴我，不相在。就跟你讲这个，叫去除你对
情事上的迷茫，啊，那么情爱上的懒惰，情事上的迷茫，啊，就去掉这些，那个叫做进化，啊，进化，因为你这个就是你这个被盖住了啊，所以你不知道，所以无明所缚，爱解所系，啊，就讲这个嘛，无明所缚被覆盖住了，迷茫，啊，无明所缚。所以你看不清楚，不知道，其实不是这样啊。那么爱解所系，绑住了。那么所以长夜轮回，不知苦之本尽，系缚住了，绑住了，你挣脱不了，挣脱不了这个轮回啊，挣脱不了苦，挣脱不了生死，挣脱不了贪嗔痴啊，就依着这个就不断的这样。那么这个进化就变成大智。这个进化就变成大悲，啊，其实是这样，啊，好，那么因为我们就讲到哪里画到哪里啊，就你自己把它画一个图啊，就其实是可以的了，啊，就不会画到这么乱，那你们自己把它画一个干净一点的、整齐一点的了啊，我是想到就画，想到就画，那其实它就是这样，那现在的进化，啊，就你把这个无明跟贪爱去掉，那贪爱。他那最重要的是从我所爱开始，无意的我所爱开始。我所爱啊，比比喜乐跟喜贪俱邪，就是你所拥有的知足。所以他告诉你知足啊，像比丘要解脱的话啊，他三念一波，你所拥有的，不要你有拥有的够就好，知足；你没有的不需要的，不要去追求，从这里下手啊，那不要。所以他告诉你三念一波，三件佛陀亲身试过，三件就够了，三件就够了啊。当然在印度是这样啊，如果在比较冷的地方啊，三件是不够的啊。那寒流来你会冷死啊。那但是他就是你够就好。那吃饭啊，那么过午不食是比较好的啊，两餐啊，甚至一餐，他是日中一食啊，但是他没有工作了啊，他就是精行打坐。精行愿作，精行愿作，那我们的话就变成也是一样，啊，就是够就好，够用就好，可以用就好，啊，基本上是这样，不用追求到啊一定要怎么样啊，数量要多，品质要好，啊，然后款式要新，颜色要鲜艳啊，反正就是追求这种东西。那么你拥有的，你很贪恋不舍；你没有的，不断去追求。那么这一些都会增长你的我爱，就叫做染污了啊。他佛法就从这个地方开始进化，他教是告诉你知足。所以你看那个在家人，如果你要解脱的话，你如果不解脱就没关系了，你不要造杀盗淫妄就好，你不要造杀盗淫妄就好，就持五戒就好。你如果想升天的话，还要行十善。那你如果只是不堕三恶道，持五戒就可以不堕三恶道。持五戒就可以不堕三恶道，啊，那你如果还要更好，那你要修十善才能升天。但是如果你要解脱，那就不只是这样啊，那你要少欲知足。所以你看，在家人修出家法，要受八关斋戒。八关斋戒其实就是从五欲下手，从喜贪俱行跟比比喜乐下手。那这个后有爱没那么容易断，对生命的执着跟追求，那个要放在后面，先把这个粗的先去掉，啊，所以八关斋戒除了杀盗淫妄，那个淫是不是不邪淫是不淫啊，那个都在五欲里面，啊，然后不歌舞娼妓，啊，不顾往观听，然后又这个不着香花幔，不香涂身，啊，然后不坐卧高广大场，这其实就是什么色身香味触，它就是在五欲里面给你控制，让你不染着。让你不追求，已有的不染着，没有的不追求，就这样。那么你养成这个习惯，你在这个地方先养成这样的心，有这个习惯，那你慢慢慢慢慢慢，你看到了光啊，就黑暗中，就是你有趋向解脱的意愿，你有趋向解脱的意愿，再配合，远离无欲，所以叫做离欲清净嘛。你不离欲就染污啊，在欲中就染污，欲是无欲是障道法嘛。所以你必须离欲清净，
那你在这一天里面受持八关斋戒，有可能你的心，第一个心要趋向于解脱，第二个你要行，就是这个行，先行嘛，这个行为要相应于解脱，就是什么离五欲啊，其实是这样子。那这个叫做什么？这个叫做进化。好，我们先下课。